天气越来越冷了，正是北京人吃涮羊肉的时节，大街小巷的涮肉店真的都门庭若市哈。不过要怎么样才能够吃出正宗的味道来呢？除了您看到了这个铜锅、炭火以及清汤都是必备的要件之外，还有羊肉的厚度也是有讲究的哦。是从四川来的，我是从天津过来的，我从广东过来，星期五那天就来了，就吃了一顿就觉得特别好吃，然后我们今天要走了，就特地过来再吃一顿，早饭都没有吃，这个我们早饭都没有吃，早饭不管打从哪来，到北京的游客都指定要吃上这一锅火铜锅清汤，老北京涮肉就这么简单。清香就是那个什么，就是口感感觉比较会好一点，就是而且能吃出那种羊肉的那种鲜香味。这个肉呢，就吃起来，你假如说这涮起来的话啊，涮完之后，哎，肥而不腻。涮肉，它跟火锅直接最区别点，就是说涮肉是对于食材的要求。而不是说我什么都可以拿来涮，叫火锅，叫火锅就是所有的涮是在各个食材的一种质当中去品，每一个食材它都有每一个食材的特性。这是老北京涮肉的讲究，在铜锅里的白汤沸腾之际，把肉夹起来上下涮，羊肉上下交替，一热一冷，纤维最大化的爆开，瞬间锁水，只需要十几秒钟，肉片软嫩不柴，水是清的，嗯，它变食材，嗯，那么现在是清的，等待会儿咱们涮完这一桌子食材，嗯，水还是清的，没沫吗？不能出现浑浊打沫的问题。北京人说，白汤是对涮肉最基本的尊重。一头羊按部位可以吃出23种味道，比方说羊上脑，它跟脑袋没半点关系，而是羊后颈、脊骨两侧的肉，脂肪交错均匀，肥瘦兼具。是上脑，它前面包裹了10根肋条，剩下3根肋条往下，一直到那个胯骨根，这地方叫小三叉。然后呢，这个从胯骨根一直到那个元宝肉这儿，这地方叫大三叉。然后这个叫黄瓜条，然后它走路要蹭的地方，这叫毛蛋。这就是我们半只羊选出来的可以涮羊肉。嗯，对对对对，就这么一点。对，其他这部分呢都做其他用途了。那这样下来的话，我们这一只羊的话，仅用于涮羊肉的，能够占到40%？占那个净肉的40%左右。手切咸羊肉绝对是一门技术活儿，选什么羊，吃什么部位，怎么处理，怎么切，处处都有门道。每片羊肉的厚度在0.9到1.2公厘之间，薄到透光，一涮就熟。拿起来应该它是，基本上叫半透明吧。你看，冲着灯光看可以看。北方火锅就是清汤涮肉。清汤呢，讲究吃羊肉的本来滋味。嗯，另外，它既然是清汤火锅，那涮这肉啊，就得有先后顺序。哦，先得放什么呢？这个脂肪含量高的这个，肥一点的，肥一点的，涮上让它再肥肥锅。哦，因为这个清汤里边，汤里头不像那个川锅那样油锅啊，它里边那么多的有脂肪，有那么多调味料。嗯，这个呢，清汤它不遮丑。如果您一开始就上一盘特别瘦的放进去了。那个一涮的过程当中，肉里边的蛋白质都跑汤里了，这肉就剩肉丝了，塞牙了。从吃肉的顺序到吃肉的蘸酱，哇，芝麻酱的那个香味好浓哦。你再加一点，还得加别的料。这还不够，对，要加料。对，要加料。哦，这是什么？这是料酒。韭菜花、腐乳、芝麻酱、辣油碰撞出多种层次的味蕾和口感，每家涮肉店都有自己的机密配方，但这碗都叫做麻酱小料。相传涮羊肉是元世祖忽必烈发明的，据说有一回征战时，将士们思乡情切，忽必烈就让厨子准备羊肉，没想到这时部队突然要开拔，但大家还饥肠辘辘，厨师们情急之下把羊肉切成了薄片，在锅中涮，意外得到大家的认可。后来忽必烈打了胜仗，庆功宴上依法炮制涮羊肉，再配上蘸酱，从此它成了著名的宫廷佳肴。一直到清光绪年间，涮羊肉才
走入民间。目前排了基本60个号，前面已经上去了差不多有个200来桌吧。每天从几点钟就开始排了呀？9点半。9点半就开始排号？对，9点半开始排号，基本都会等，有的等1个多小时左右也很正常。从深秋进入冬季，是北京人涮羊肉的时节，大街小巷的涮肉店家家爆满，因为这时的羊肥瘦合适，正是肉质最鲜美的时候。来，这我们这，对，这就是那个鲜肉嘛，涮鲜肉这块主要就全部都是后腿肉，我们尽量选内蒙那个那到北边这一带的肉。首先那个羊肉好，每年大概来个7、8次左右，第一肉好，第二调料也好。外头冷飕飕，屋子里却是暖洋洋，熊熊炭火烧这一锅，就着烟火气，大啖着最传统最道地的北京涮肉。 TVBS 新闻谢贤熙廖玉综合报道。